你好，我是张宏正医师，欢迎你们收看我的视频。1986年，车诺比核灾造成很多人的伤亡，依照官方统计，至少已经有5000人死亡，但是绿色和平组织则说，截至2011年，已经有9万人死亡。这场灾难总共有35000人离开家园，再也没有返乡，至今已经34年。2011年3月11号，日本福岛因为地震及海啸，至少造成18500人失踪及死亡，47万人被迫离开家园。2019年新冠病毒，截至2020年9月25日，已经造成3200万人被感染，而已经有982861人死亡。2019年8月14日，我去探索车诺比核灾现场。回来后内心有许多感慨，以下是我写的新诗《车诺比之灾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更重要的是，新诗后面有将近60张作品，而这60张作品是我在辐射超标的状况之下，我用大型的120底片相机配合幻灯片的创作。回来后我的身体也受到一些影响，希望我这些牺牲是值得。那以下我念车诺比之灾的心思跟大家分享。在一个没有季节的雨季，一切都静止了，人在不知情的状况离开，再也没有办法回来，眼泪化成雨，伤心聚成河，叶子在动却没有风，屋子在等却没有人，静待开幕的摩天轮，静候讯号的啄木鸟，我们依然知情。辐射大厦成为荒冢，普里比亚兹旅馆成为墓地，机器人早已殉难。再大的石棺盖不住谎言的愚蠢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块墓碑，每个人心中也有一块梦地。我怎么哭了？70亿的人口，我依然寂寞；数百亿的森林，我依然一人，伸手等待救援。人类的痴狂，一桩接一桩。
you